面就大禹治水，一方面要输。我们现在不能放弃赌，因为你们并不对国家后代子孙承担着应有的责任，而中央政府国家领导人要承担着这样一个责任，因此他们要脑袋上考虑的系数要比你们多得多。我们要向全世界发达国家学习，但我们的人口比全世界发达国家总和还要多， GDP 等于美国的一半，我们能为子孙后代留下什么？那些在国家严格计划生育下还要超生的人，还要生二胎的人，这些自私自利之徒，这些小鼻子小眼的国民，就应该制裁，毫不留情。